今天主要是要在西屿玩，我们现在在中屯电力园区，然后今天就要这样绕。这一棵榕树很有名。骑车看到长发公主灯塔的指引，就弯进来看看。长发公主，我来救你了。这个景点观光客比较少，可以不要脸的演戏。这区有3个点可以看，这个是长发公主灯塔，然后远方有一个碉堡，可以进去参观。再来远远的地方，这个是海中岗哨，然后等到退潮的时候，它就会出现一条路，就可以这样走过去。来看看碉堡里面长什么样子。走路要小心。这里是装置艺术。金球、黄金球有宝藏，上面有脊背。真的，这是脊背。这里不是很热门的景点，小秘境可以很惬意的拍照。觉得有点渴，来喝澎湖特有的风炉茶。我觉得有点像青草茶，可能因为是药草的关系，所以我觉得喝起来味道蛮香。我们要去的下一个地方就是天堂路，那条远方长长的就是天堂路，然后因为它要走很远，而且又有好多人在排队拍照，所以这个景点放弃。但是天堂路附近有个景点，不知道是哪位海贼王粉丝在这边做了漫画里的船。伟大的航道，当海贼王。他们是1000个阳光变成1000阳。这艘是雷利号，这是恶魔果实，吃了之后会和鲁夫一样变长。我们来吃杭阿来仙人掌冰。杭阿来，外面那间紫色的是一家仙人掌冰，是澎湖最有名的。然后现在吃的这个是网络上有人推荐说这间也很好吃。仙人掌、芦荟、木瓜、凤梨、白火龙果，5色55元。最后点了3种口味，一定要点红色的仙人掌，另外还点了白火龙果和香槟芦荟。上一次来澎湖是10年前，那时候就觉得仙人掌冰超好吃，可我觉得我上次吃的比较酸这一次吃有种甘甜的感觉。接着来吃澎湖才有的海菜煎饼，在等海菜煎饼的时候，意外看到有一只阿喵在睡觉。拿到旺旺手工海菜煎饼了，上面有很多海菜。因为是餐车没位置坐，所以到对面的通梁古榕坐着吃。海菜味很重，它里面就还有加一颗蛋，就很像葱油饼。它不是葱，它是海草，有点像那种感觉。通梁古榕是澎湖很有名的景点。刚刚看介绍，这一棵榕树已经有369年的历史，这边就有一些柱子，然后它的榕树根就会整个盘结在上面。所以虽然澎湖很热，是来到港湾宫的前面，非常的凉爽。然后这边有很多椅子，很多的人都会坐在这边休息，两边就有很多摊贩。这是我们现在的位置，我们等一下要经过跨海大桥，然后去金鱼洞，再吃这边很有名的小馆米线。很多网美都会在这边打拍照，很有名的玄武岩。再去二坎古厝，就要去观音亭看花火节烟火。我们到跨海大桥了，我觉得这里的观光客比任何地方都要多。过了西屿之后的澎湖跨海大桥，什么人都没有，完全不用排队刚刚另一端的澎湖跨海大桥排队排超久的才拍到照，很推荐过西屿之后来这边的澎湖跨海大桥拍照，完全没有人哦，这个空景很漂亮。好，我们来到金鱼洞这边，然后我们要先找一间小卷米线吃，这边还蛮多吃的。又遇到睡觉的阿喵，睡太熟了，不忍心吵他。我们选择吃小平的店，这间是民宿老板娘推荐的，来吃看看吧。我们点的东西来了，小馆卤肉饭、丝瓜小馆米线，还有送一碟小菜，小馆鱼干。小馆鲜甜，丝瓜清脆，面线滑顺，汤头看起来清淡却回甘。热热的一碗汤面，吃完不觉得燥热，反而觉得清爽。这碗小馆丝瓜面线深得我心啊！金鱼洞。像金鱼吗？这里是澎湖小门屿很有名的金鱼洞，中间那个孔因为受到海浪的侵蚀，所以它的玄武岩这边就穿出一个洞。然后因为现在的潮没有很大，如果说它从那边打过来的话，应该会蛮漂亮的。我觉得这里有一点像象鼻岩就有这种感觉。大吃大贵鲨鱼排，人好多哦，放弃。
接着来到二坎聚落，这里的房子都是传统闽南古厝，搭配澎湖特有的老姑石墙，即使荧光光变得比较商业，也是有很多巧思。新设计几乎都和老房融为一体，独有的古厝建筑非常值得一逛。肚子饿，先来吃东西。小盒480，大盒800。对，800，它的种类部位都不太一样。好，那一盒小盒的。好，那我先给你收费。有炙烧的都可以加一些荆棘。我来吃二坎很有名的生鱼片，其实这些鱼的种类老板讲完我就忘了。生鱼片从浅色开始吃，吃完之后再吃深色，最后再吃炙烧，那就开动了。外面温度好高，吃到冰凉的生鱼片实在太幸福，肉质也很新鲜。下次来二坎我会再来吃一次。这间店名叫鱼好刺身专卖店。我发现二坎很喜欢放有趣标语腮疼口罩。愚公移山看山，下雨治水看堆。秀才秀才，行尾龙龙来，大尾顶拔了。来吃二马豆花，有很多呢。再一碗。160，谢谢。现在只剩下红豆口味，这个的话是甜汤的，吃完的话可以再倒。OK， 觉得这里环境很漂亮。老实说，豆花普通，不过这片老房子实在太美，花个铜板价，坐在老屋享受气氛，拍美照，观光客觉得还可以接受。澎湖猫村，这里的猫咪都不怕人呢，因为游客很多。这只灰猫和地砖融为一体了，好好笑。在路上偶尔会看到猫饲料，爱猫人士给个赞。世界最美丽台湾的旁边是超厉害的玄武岩墙，很多网美都会在这边拍 IG 照。这里是三仙塔，如果要看澎湖小七啦的话，在 Google Map 上面搜寻三仙塔就可以找到了。这里真的很漂亮很值得来看一眼。澎湖圣托里尼也有澎湖小七啦的称号。附近有渔翁岛灯塔，也称西屿灯塔。渔翁岛灯塔可以看夕阳，好漂亮。从西屿骑车骑了45分钟，终于到市区了。我要先来吃晚餐，吃完之后我们就要去看烟火。今天的晚餐我要吃城隍庙前烧肉饭，好累哦，等一下不想拍了。我不是骑车的人，我是坐车的。但是大家应该知道，坐车的人也很累，因为那个脚要跨很开，所以很酸，好累245。老公司的双拼是烧肉并鸡腿，感觉也很好吃。刚刚的车程太累，现在只想大口吞淀粉。这家烧肉很可以，最让我惊艳的是菜爆，菜爆很好吃，香辣菜爆免费加，拌在饭里真的是极品好吃。花火市集。外面还有人在卖这种头上的荧光，怎么有点像演唱会啊？3、2、1。这一台是我们要坐的德意10号，今天要搭船去七美，还有南方4岛。南方4岛就是东极、西极、东屿坪和西屿坪。第一个跳的岛是东极屿，预计在这边停1个半小时。东极屿在台湾的开发史上曾经是很重要的地点，早期移民渡海来台会先到东极屿看看潮水适不适合航行，如果不适合航行的话，它会在东极岛这边停留，无形中也带动了东极岛这边的经济。这是启明宫，作为岛上唯一的信仰中心，求丰收求平安是很重要的心灵寄托。我们要开始往上坡走，然后要去八卦山气象站，有点塞车，因为路蛮小条的，可是人好多。我们早上8点出发，现在刚到才要上山。这些下山的人，他们是几点出门的？
我们现在要去气象站，气象站到了。我现在在东极屿上面的八卦山，然后往下拍。这里也太漂亮了吧！曾经是在航线上很重要的一个点，渔业兴盛，赚了不少钱。以前的东极屿曾经别名小上海呢。当繁华逝去，现在的东极屿羊比人多。那边的羊口数3000多，羊比人多。那边看了一堆，看一堆，看都是来吃的吗？当然，到秋冬的时候，这个羊口数会减少，因为他们要外销到冈山去，冈山羊肉他们最。导游大哥说，这边是羊晚上睡觉的地方，这边远远的是太阳能板，然后这个就是我现在要去的地方。终于到了东极屿灯塔。东极屿周围海域就是俗称的黑水沟，早期时常发生船难，所以建造灯塔，希望能改善航行安全。如果从这边再继续走的话，走，这边远远的有一个日本时代的兵舍，可是因为今天时间有限，我们是跟团，所以就没有办法去了。我们要直接下岛，准备去下一个跳岛。话说今天是为了看凄美的双星石窟，顺路来这里的。真的没想到东极屿是长这样，草海一望无际，蓝天白云缭绕，羊群结队在草原上游走，也太美了吧！机械故障，它就在这附近这边迫降，没有任何人员的伤亡。这个技师真的是很厉害。有看到吗？飞机这边有好多羊哦，这边有3只羊。记得冰岛也有个很有名的飞机残骸，如果炒作整理一下，说不定也能爆红一波。东极屿也有阿喵。跳岛是一个很棒的旅游体验，但是晕船真的要人命，好羡慕不会晕船的人。我们到西极屿了，这边的话是不会下船的。来把握机会，刚好阳光出来了。真的有一个洞哎，蓝洞。天气好的时候，阳光照下来，就会看到蓝蓝的海，还蛮满意的，可以看到这样子的画面。听说明天天气不好，是根本就不会出船的。美丽的蓝洞其实就是海蚀洞，海浪和激流冲击岩石而成，黑色玄武岩这些柱状结体，1000年前都只是岩浆。西极屿规定不能登岛，但你一定想不到，这里曾经是有人居住的。因生活不易，西元1979年正式废村。无论从自然或文化的角度，都不该被遗忘。但是西极屿常被称为被遗忘的小岛。我们跳到七美岛了，就是澎湖很有名的双星石户的七美岛。导游大概给我们50分钟的时间，是要去拿机车，还有吃饭。我会带大家骑车环岛。走吧，我们去找双星石户了。在看双星石户之前，我们先来看七美人。相传有7位女子不愿受海贼欺负，保持贞洁而投井。后来在古井的旁边还开了7棵香蕉树，这就是七美地名的由来。现在的行程就是跟着导游经过一个景点就下车，所以蛮紧凑的，因为点跟点之间距离都蛮近的，大概骑个1-2分钟吧就下车。老公出来捕鱼，老婆就在岸上等，老公不回来，那这老婆就最后变成了石头。那凹下去的地方是他脖子，再上来他的胸部，胸部再凹下去，再过来就是他的腹部，腹蛮大的，表示他有怀孕。由左至右是牛头，前面的礁岩是断掉的牛鼻绳，像吗？其实我看不太出来。像不像一只鳄鱼？来，从我这个角度看过来，鱼头像着，很像头，然后有嘴，然后这样弯过去它的尾巴。老鹰在哪？老鹰在对面那个地方，它的头部跟嘴巴，它旁边就是它的翅膀。像老鹰吗？怎么看不出来？像不像上面一样？其他靠想象。像不像一个狮子？这边的耳朵翘起来，头向着这个方向，有没有？他在看哪里？他在看对面那边有一只石牛，还有刚刚我们经过的鳄鱼。啊，这个是属于七美的七美蓝果冻海，这颜色非常的漂亮。那左手边这里啊，这边这个海蚀平台长得弯弯曲曲，像一条龙一样，它的龙口向着这个方向，像我们这个方向。旁边这边有一块独立的礁石，啊，这个就是它的龙珠。
小台湾，来看长得像台湾的玄武岩。下一站终于要到双星石户了。双星石户是一种人工陷阱的捕鱼方法，鱼会从第一个比较大的洞，然后再游到第二个比较小的洞，然后鱼到了第二个比较小的洞里面之后，它就比较难出来，所以就可以捕鱼。再来是退潮的时候，鱼就会被困在里面出不来。怎么会那么聪明堆星星？然后这里就可以拍照。对。Living life, every day, late at night, not okay. All I want, and I pray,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Fuck me, I'm looking in the mirror, so foggy, but I've never seen clearer. I don't really think anyone can save me, and honestly I'm not really sure I want saving. I like to be my own worst enemy. There's no risk if you don't try at anything, so I'ma just keep buying everything. See you in the next life, have to be a better me. I don't think that my head's on straight, gotta flip it and grip it and go and get an x-ray. What's wrong with me? I just feel weight pushing on my chest and it squeezes till I suffocate. Better change 又 my 回 mindset. 澎湖本岛了，坐了1个小时又40分钟，今天有够累。一早7点40集合，然后8点出海，行程非常的密集。休息一下，然后我们要先去吃饭，拜拜。晚餐买家家炭烤回去吃，因为实在太累了，想要回家休息。我们经过考古之后，发现到菲律宾、印尼。今天来到文康街买早餐，这里有很多早餐店。那很有名的一家叫中记烧饼，但是烧饼没了。这边还有另外一间是牛肉汤，也很多人。那前面还有一个豆浆店，也超多人在买。现在8点，我刚才听到有一个拿单子给他之后，就说9点以后再来拿。提醒要吃文康街早餐的朋友们，一定要早点出门啊！才早上8点多，我真的没想到会排成这样。幸好有买到2姓饭团，接着买香亭土托鱼羹，没试过在早上吃土托鱼羹呢。我们买回民宿吃，这是中记烧饼的蛋饼，因为它的烧饼一早就卖完了，所以我们就改买蛋饼。2姓饭团。然后这是有名的香亭土托鱼羹，我觉得今天腰酸背痛，脚也好酸，觉得跳岛好累。跳岛好玩也好累，真心建议隔天不要排太累的行程。很好，来这边是要听海浪的声音，可是现在大家都是来跟这个优福凉亭合照，我也是来跟优福凉亭合照的。我们刚刚离开丰贵洞，然后现在已经是中午时间，我们就找了一间海边的咖啡厅坐着，然后吃午餐，点了一个它的bagel轻食，然后这是云朵茉莉热拿铁。这是天人菊，澎湖不是也叫菊岛吗？天人菊是澎湖的县花。我们到第2个沙滩，山水沙滩，很多人会在这边冲浪。要来吃晚餐了，今天要吃海鲜热炒。然后我们吃的这一间店名它叫彭于晏。第1道菜上桌，噔噔噔噔，这是陶板塔香牛奶贝靠锅小卷，靠锅就是少油干煎的意思。拉松好多哦，满出来了。金沙豆腐，最后是高丽菜。我们要开动了，这么大颗，是这样子吗？大。好 juicy 哦，它会喷汁。
独行石村是台湾最早的眷村，2007年居民才陆续搬离，就像台北的44南村、台中的审计新村，独行石村也加入新时代的氛围，有许多特色文创小店进驻，结合澎湖特色的小物。园区内处处都是可打卡的网美地点，可以感受到重新规划的用心。这里很好拍照，好漂亮。这两个有加小鱼的啦，是290，有加丁香。外婆的澎湖湾班级得了什么第1名？吃蛤蜊大赛第1名，不错。这个班上的人有小雨哎，不能说的秘密。张雨生故事馆，可是现在12点，所以他没有开。拜拜。到了摩西分海附近的一间小馆来吃午餐。我吃小卷米线、小卷冻饭、麻辣汤、豆干小菜，开吃。现在来买炸粿。炸粿是澎湖有名的传统小吃，前几天没机会吃，骑车刚好遇到小摊贩，马上停下来买去下一个景点吃。买了虾炸粿，然后现在在路边吃。看到上面有这2个虾子，很大颗。食物用炸的就是好吃，该怎么形容呢？很像虾子版的蚵嗲。这个地方是浮球迷宫，澎湖有很多这个浮球做的装置艺术，有的会把它变成哆啦 A 梦、皮卡丘，很多不同的浮球艺术。在这里就是浮球迷宫。这边是摩西分海，然后现在还没完全退潮完，所以几乎都还是海水。那等到了退潮时间呢，中间就会有一条玄武石的道路出来。所以来之前呢，一定要先查好退潮的时间。然后我是建议前半个小时来，这样子就可以看到摩西分海从无到有的样子，觉得非常的有趣。现在风超大的，很像台风天走1步退3步的概念。风真的有够大的，我好像小伯。摩西分海总长大概300多公尺，那宽是6公尺。当年摩西分海它应该也是遇到退潮的时间吧，它可能就是算准了退潮，可能吧，我也不知道。然后这个地上的玄武石砾啊，走起来蛮滑的，因为才刚退潮嘛，所以它这个石头刚刚都还在海水里，上面还有青苔。走这一整条300多公尺的路，有点累。刚刚头吹得好痛，现在来吉林村喝咖啡。这是一间很漂亮的咖啡馆，还有荡秋千。然后呢，它这边有个无敌海景，可以过去看一下。我点了焦糖玛奇朵，刚刚在海边晒风晒得头好痛，所以要来咖啡馆坐一下，我要让我的头冷静一下。现在好冷。巧克力蛋糕，然后这个是 scone。